觉得时代就是一件最能感动人的事情，很想要把这个时代的感动给实体化，不是单单就是把每个人的感动埋藏在心里，而是把它用各种行为把它演绎出来。你看他这条街，咱这条街是上老的一个所在，南洋三家四院，刚刚历史十几间啊。较早遮拢嘛咧排班，像过年遮咧排班啊咧，啊因咧人力三轮车拢咧遮排班，啊迄年也煞年吼，都当要坐三轮车咧，拜。那这条街它以前是卖米的，就是我们在说的米街。那以前卖米的家族的财力状况会比较好一点，那财力状况好就会培养一些就是兴趣，可能绘画兴趣或是书画兴趣。天生老师有在这边，陈正波老师在这边，然后林武昌老师在这边。那这边人多了之后，就会有需要表背的需求。因为从事美术表背，美术美术啊，啊假币米给啊，啊所以嘛先转过来。因为美街这个街道，它其实它过去有很多艺术家或文人嘛。那我觉得很重要的事情，其实是这个精神，应该说他们过去在这个街道上，无论是做创作也好，或是一起讨论事情也好，这样的精神怎么样从过去一直延续到现在？哎，至于说这个精神怎么样透过现在的店，他们开店的方式，也许有些还是过去的艺廊，那有些是咖啡店或者不一样的店家，他们怎么样透过现在新的形式，把过去那样的精神延续下来，然后甚至表达出来给更多人知道。这么好的一个楼梯是我在拆天花板的时候掉下来的，它就是我的楼梯啊，恢复了它沉睡了90年的功能吧。这台机器可能也许经历了很多历史的轨迹，然后也许业态一直不停的在变，但是它一直呈现着，如果它是一个会说话的机器，它搞不好就会自己打印出故事来。我觉得这样蛮酷的。对这一次的叫 Lost and Found 嘛，其实它就是失物招领的意思。我认为失物招领这件事就是不小心被留在现场的东西，真的是随着时代过去，有一些物件就不小心被留在这里。可是当我们像侦探一样拿着放大镜，那我就是把放大镜用手机这件事来转移它，所以我们结合 AR 这件事，也是希望以前的侦探拿放大镜，我们现在的人拿着手机来寻宝，找寻这些城市被遗落的物件或者是记忆。这是一个阿嬷，阿嬷已经93岁、94岁，她那时候就是因为他们家以前是在做地磅的，对，这边是地磅，所以我们这边会有很多的地磅的元素。当时候他们一定会是整个完全都是定做的，其实不知道说这个布料做起来的效果是怎样，所以他们就会拿一片大大片的那种有点像亚克力做的板子，那上面会有一个西装的型，有半身也有全身的。因为时阵吼，遮少年的拢伫经过食了有无？阮有请店员，伊拢会来遮开小姐，啊，咱做这个边仔来挂咧呢，而且咱是正业的部分。哇，迄我阮老爸过来发明的，伊当阵无这个大型果汁机啊，外口无哩卖啊。啊，伊家己哦，伊头壳足巧的，伊家己去想，到尾来去摸得出来。成人街它是一个演进的过程，一个演变的过程。它从以前的米街开始绕，就像我们现在的时间一直不断的在演进。可是到了我们现在，就是我们现在这个时空的时候，我们借由这个计划，然后能够让我们自己投入回到过去的感觉。我觉得蛮有趣的是，其实很多年轻人跟我一样，就是重回这条街。那因为故事已经很久没有被诉说了，所以很多东西都是遗忘的。那大家都抱着一个很新鲜，然后一无所知的状态下，
去摸索那种什么打开门一看见很恐怖的废墟啦，那种从很惊吓然后到去问屋主故事然后变得很惊喜的那个过程。这个案子我们的观察它有三个很重要的力量，我觉得一个是所谓的数位的力量，因为我们把 AR 带到街区，让消费者或游客有更有趣的体验。那另外一个我觉得很重要的是设计的力量，我们发现有很多青年是很有才华也愿意回乡来贡献。那最后一个我自己我觉得比较像是组织串联的力量，我们搭起这个平台让在地的青年能够发挥他们的影响力。那这次其实回来就看到说整个这个计划的团队都是我们嘉义的在地团队，那为什么会觉得感动，是因为大家愿意为自己的家乡来做出一份不一样的改变，希望让自己的家乡更好，然后让家乡可以被看更多人看到，更多人认识，刚好就有这个计划可以去串联大家有一个交流，那大家也会觉得说我们都是成人街上的一份子，就不仅限于这个空间，可以到比较长的地方。应该有很多人曾经都有做过这样一个梦，想要串联很多店家的这样子的一个想法，让很多人都感染到哇，这是一个多棒的地方。让大家有一个管道一起让自己的时空去讲话，记忆相传嘛，就是公益的意义，然后跟记忆的相传，我觉得这件事情是坐落在这条街上很感动的。